刚才有人叫我名，我的耳朵可挺灵，我看看是不是在这儿，有人吗？人吗？人吗？没人。哦，没人，不对不对，刚才井里有人跟我说话，我操，我现在有点害怕，我去，这也太恐怖了，大中午的都压不住了，感觉空气都凝固了，臭地雷都不受约束了，幸亏我穿的是开裆裤，不然这裤子肯定保不住，下回我妈就得给我垫尿布，哇擦，太倒霉了，倒车踩到臭地雷了，算了，就当送给草坪那一点农家肥了。哟呵，这小狗穿的还挺美拉德，真别说，你还挺适合这风格，姐老弟，我看你眼神挺清澈，要不咱俩组一个，算了吧，都是爷们儿，有点羞涩。哎呀，你这发型太发型了，我都不知道该咋点评了，物业是不是把你家水停了？我跟你说个秘密，你其实不是你妈亲生的，你要是跟我组一个，我就告诉你是谁家扔的。不用猜了，没成功，被招在小区里行不通。哎，你听那边好像有人在争吵，这种热闹可真挺少，赶紧去看看，快点跑。嚯，这精彩程度不输葫芦娃大战哥斯拉。妈妈，你先回家吧，我在吃火锅，毙了吧。